今天无意当中看到我们的友商同行在他的宝贝详情里写了这么一条啊，我也算是感同身受吧，我也充分能体会到他对这个新手鱼友的一些无奈啊。其实说句俗话啊，家趁万贯带毛的不算，你说这些体格健壮的家禽牲畜都是说死就死，更何况这些脆弱的鱼类呢？由于这个鱼是水生动物，所以说导致鱼死亡的原因真的是五花八门啊。这个饲料什么的其实都是次要的啊，你像什么氨氮亚硝酸盐、水温、光照、药物毒素、营养缺乏、外伤感染、体内寄生虫、体外寄生虫、病毒等等因素，都可能分分钟要了鱼的命啊。更有手欠的鱼友，有事没事就给鱼喂食，他也不管鱼是否需要喂食啊，只要他闲了难受呢，就抓一把饲料放鱼缸里，残饵也不管啊，也不捞，什么时候鱼死了水臭了啊，算是到了一站了。还有天天爱折腾鱼缸的，今天放2块喷油漆的石头，明天放点染色的沙子，后天再放点小摆件啊，3天2天的给鱼做装修，把鱼折腾熟了就算拉倒。还有呢，喜欢经常把鱼捞出来给鱼做体检的，没手法还爱装13，看别人翻腮盖他也翻，鱼都拿不稳，大拇指噗呲一下插到鱼的腮腔里了都。咱说实话，就你这样的能看明白个溜。然后鱼呢有一点异常这种鱼友就慌的一批。今天听这个博主说用这个药，明天看那个博主说用那个药本身鱼没多大事儿，结果3折腾2折腾的，直接把鱼折腾进 ICU 了。就这类人你说买完饲料还问你呢，为什么我的鱼不吃饲料？为什么喂完你的饲料鱼就死？为什么？你说为什么？因为我倒霉呗，我把饲料卖给你。就你的鱼你喂谁家饲料喂不喂饲料其实都是一个下场。好的饲料我卖过特别便宜那种我也卖过，我不仅卖过，我自己也用过那个时候真的没发现有因为饲料原因死鱼的你可以说这款饲料没有什么营养，没什么蛋白不适应鱼的生长，这个你都可以说，但是你不可能说鱼吃完了就死无论饲料的价格高低，质量好坏，它本质都是为了盈利。你觉得老板会给自己的产品里边加百草枯、毒鼠强吗？有的人说头天用完饲料，第2天鱼就陆陆续续的死了兄弟，你买的是饲料，不是砒霜，哪有那么大的威力再说了，真有那么大毒性，你早就团灭了，还让你陆陆续续的死鱼。无论什么饲料人厂家都不可能单独给你做一袋，人家一做都是一批。如果真的饲料有问题，真的喂死鱼了，怎么可能就你一个人出问题为什么那些人一用多少年这个饲料的都不换牌子，对吧？你说到底是饲料的问题还是你的问题呢？